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蝈蝈。今天收到车友发来的一台雅马哈 YZ450F， 据描述，车刚买回来的时候包过曲轴，后期修好以后，发动机又发现启动无力，曲轴紧的感觉。车主的意愿是重新打散，检查发动机，解决故障，顺便保养减震。先检查一下故障，测量了一下，电瓶没电了，找了一块满电的电瓶再试一下，确实有发现启动无力的感觉。盘动曲轴并没有紧的感觉，在车主强烈的要求下，准备直接打散。好了，现在就是这台车拆解完成的状态。因为时间原因，今天就先到这里了。我是蝈蝈，感谢关注，有空来坐。